这样你们后悔了吗？顾佳南，我问你，你现在还要穿他设计的婚纱吗？那只是婚纱。你觉得这样公平吗？如果你觉得不公平的话，那可以不要结婚。 哪里做不好了？你要跟他当好朋友，我 OK， 我会努力跟他当好朋友，我支持他帮你设计婚纱。你不要心仪出现，你不要我戴他送的手表，我都 OK， 只要你开心，我都愿意。我到底哪里做不好了？为什么你总是比较在意博人，比较关心博人？我算什么？我到底要说几次啊？他就像我家人一样。那我是什么？ 你到底怀疑我什么？我不懂你为什么一直要把他留在你身边。他已经影响到我们了，你没有发现吗？我只知道从小到大，全世界都想要控制我，尤其是我妈。她控制到我没有生活，我没有朋友，一个朋友都没有。直到我遇到了博人，他是第一个懂得给我自由的人。他就是那时候年轻的徐双双，所以他是我得来不易的朋友，行不行？他不是你的朋友，他爱你。但他一直又一直在帮你。 把你一副我妈，我误会你是帮你说话。他做那么多只是为了要赢得你的好感，你不懂吗？所以呢，我知道是嫁给谁。这样你又后悔了吗？顾佳南，我问你，你现在还要穿他设计的婚纱吗？那只是婚纱。你觉得这样公平吗？如果你觉得不公平的话，那可以不要结婚。 线上影视。